用气球做了一个铃兰花灯，先把手油纸剪成正方形，再往上面刷上一层白乳胶，然后用手油纸把气球包起来，分好均匀的褶皱，用橡皮筋扎起来，再往上面刷一层白乳胶。一共做了20个，找个通风的地方挂起来晾干。需要一个这样的3孔底座和4米铝塑管，剪成3段弯成花杆的形状。还需要2卷粗细不同的铁丝，绑在花杆上做分支。准备一些电线和 LED 灯泡，把电线都剪短，用并联的方式连接起来。这个时候用气球做的灯罩也干了，还没等我戳破它就抽抽了。剪6个尖尖的花瓣，用铅笔弯一弯，穿上灯泡看一看，这不2个小铃兰花就做好了。再把花头上的电线连起来，绑上绝缘胶带，快让我试试它亮不亮。做了这么久，喝点水休息下。最近我入手的这款白色美的508劲锐冰箱，颜值高，容量也很大，囤一次货可以很久不用出门。内置 PSTCI 智能净化科技，19分钟急速净锐，榴莲与不易篡位。水果放这边独立果蔬区，把湿度调高，能保鲜很久。明天吃的鱼就调到冰鲜档储存吧。美味小雪糕放在这边的抽屉隔层，好找还省空间。再来做一下花的叶子，把铁丝粘到2层纸的中间，捋出叶子经脉的感觉。然后随意的剪出5片叶子，没想到叶子这么大，再把花杆用绿色的纸绑起来，安上叶子，大家一起看看效果吧。